各位观众，大家好。今天呢，又是个晴到多云了，白天的温度比昨天又升高一点，可以说是一个非常稳定的一天。但是明天就完全不一样了，其中最明显的变化就是温度、气温明显的下降，再度的转冷的天气。当然，雨也会有一点，不过这次的雨呢，不是非常之多的。看看云图，云图上看，这个我们看到是今天的情况。当然，东台湾还是云比较多，当然东台湾也下了一点雨，不过都不是很多，零零星星的。西台湾这大部分就晴天了。北边有一些云层会过来，不过这些都不是非常之厚的。但是同样，明天北边、东边会随着这个强烈的冷气团下来呀，雨量也会增多，也都会下雨的。我们从天气图上来看这个变化。我们说的冷气团呢，目前呢就在大陆的北方这个很大的一个范围的一个冷气团了。今天还没有到，所以今天我们当然又是温度再度的上升了。但是请大家注意，这个冷气团它的中心在这个地方，明天它下来的很快哦，一下子它就会整个冲下来了。所以呢，明天冷空气一下来，温度就会下降，而且呢，其实它今天深夜的时候就开始接触到我们的北台湾这地区。明天呢一早呢，由北到南呢，温度通通的都会下降，包括本岛的，包括外岛，所有的地方都会受它的影响。当然呢，北台湾还有外岛地区影响是最大、最为明显的，温度一路的往下降下去，这是明天的。除了温度下降，还有呢，当然我们四周围海面风浪又增大了，陆地上又有强风出现了。这个情况在礼拜六明显的变化。到了礼拜天呢，这个高压还会持续的往东边移，但是我们注意到它的强度明显的减弱了。虽然是减弱，但是还是把冷空气整个带下来，所以礼拜天同样还是冷冷的。要等到这个过去啊，礼拜一以后，这个过去温度才会上升的。但是北边又有高气压过来，但这些高气压呢都是比较偏北移动，不是非常的这个位置比较高，对我们影响不大。虽然说影响不大，但是让我们呢礼拜一、礼拜二温度也都不会明显的回暖，要等到礼拜三才会逐渐的回暖下来。这次的雨呢不是非常多，不过还是会有的。最后我们还是提醒大家，明天明显的转冷了，风强浪大，这些都要注意。雨呢有一点，不过很快的，礼拜天雨就会停下来了。所以说，注意礼拜六、礼拜天到礼拜一的清晨都是很冷的，注意保暖，今天气象。